基隆有一名惯窃，半夜里闯到民宅去偷窃，偷到了一只 LV 包。但是呢，他突然看到屋里头有一名白发老太太坐在马桶上面睡着了，他觉得有点恐怖，就逃离开现场。那么警警找到失主之后，告诉他这个消息，这个屋主跟警方都吓了一大跳，因为失主说他的老母亲已经过世一年多了，生前就是经常坐在马桶上睡着。邻居说，人在做，天在看。有人在吗？基隆这家民宅去年遭小偷，李姓惯窃出狱，又犯下22起窃案。去年他夜闯民宅，得手一只 LV 包包，还想再偷。他发现屋内一名白发苍苍的老婆婆坐在马桶上睡着，他担心老夫人惊醒，循原路门窗爬出去，转到别家去了。嫌犯后来被捕，警警发现了灵异现象。认识这个屋主的，对？对，认识了，胖胖，他胖胖的，嗯。啊、他你有看过他之前的他妈妈吗？他妈妈没有看过。警情调查告诉屋主案情，屋主确认丢掉了一只 LV 包包，但大吃一惊地说，我妈妈已经过世一年多了，她生前常常坐在马桶上睡着，难怪失窃的当天她梦见妈妈抱怨天气这么冷，门窗都不关。邻居听了也说，人在做，天在看，歹路千万不要走。记者朱丁龙报道。好，最近讯息带来看，基隆在去年发生了一起窃案，而这个小偷啊入监服刑之后才透露，他会落网会被抓，其实跟发生了灵异事件有关系。他说呢，他闯入民宅行窃，得手了一个名牌包包，但还想要再偷的时候，发现屋内一名白发老婆婆坐在马桶上睡着了，他吓了一大跳，就知难而退。后来呢，被警察给逮到，那么检警也找到这个包包的主人，这个主人就不敢置信地说，哎，我妈妈已经过世一年多了，她生前很常坐在马桶上睡着。她也说，难怪家里头失窃的当天晚间，妈妈突然来她的梦里，怪她为什么天气冷，窗户都不关。当时她还搞不清楚，现在回想才知道妈妈的意思。